Hello， 大家好，今天来给大家分享一支我个人觉得尼康 Z 口性价比最高的镜头，就是我手里这支的2450 f/4-f/6.3。这颗镜头现在在闲鱼上的售价大概是500多人民币，只要500多人民币，你就可以买到一支原厂的自动对焦变焦全画幅镜头，而且这颗镜头是带有防虫防滴设计的，所以说这颗镜头真的性价比非常的高。这颗镜头的具体参数大家可以去看博主 Kelvin 和 Christopher 的视频，我会把他们的视频放在简介区，大家可以自己观看一下。总体来说，这颗镜头就是各项参数都是算比较优秀的，画质啊、呼吸效应、暗角色散都是很棒的，尤其是画质方面，这颗镜头画质在我个人的使用体验中，我觉得跟2470 f/4 s 那颗 S line 镜头都不相上下，可能f/4 s 会强一些，但并不会强特别多，因为这颗镜头的光圈比较小嘛，所以说在这点上它还是占了一些优势的，它的画质还是非常不错的，所以说大家对它的画质可以完全放心。那口说无凭，我就先来给大家上一些样片，这些样片都是我使用2450这颗镜头搭配尼康 Z6 拍摄的。看完样片，再来分享一些我自己对这颗镜头的想法。我觉得这一颗镜头，它不应该被设计为是一颗给新手使用的镜头，因为讲实话，由于它比较小的变焦范围以及比较小的光圈，我觉得是会让很多新手可能丧失掉对摄影的乐趣。所以，但是。虽然它变焦范围小，它仍然包含了几个非常经典的焦段，比如说2428、3540、50这几个焦段，它这颗镜头都是包含的，而且在这些焦段上，它都能提供一个比较好的画质。但我仍然不认可尼康这种做法，我觉得对于新手来说，我更推荐他们去购入一些大变焦镜头或者大光圈镜头，让他们先感受到使用相机跟使用手机的不同之处。画质方面，其实那些镜头收收光圈也现在的镜头也差不到哪里去。但不管怎么说，这颗镜头仍然是一个非常具有性价比的镜头。我觉得尼康的思路就是他在用尽量少的一个成本来保证它良好的画质，这样做的代价就是在有限的成本下，它牺牲了变焦范围和光圈。我觉得可能很多人就会感觉这颗镜头特别难用，然后就把它出手掉，这也是为什么在闲鱼上面这颗镜头的价格这么低廉的原因。但是当你沉下心来去使用这颗镜头，你会发现这颗镜头并不是那么糟糕，它甚至还挺好用的，它很轻便，你如果爬山的话可能带着它也挺舒服的，或者说你可能拍视频啊，用这颗镜头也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呼吸效应控制的也很不错，甚至说你如果觉得你的手比较长的话，24这个焦段进行 vlog 也是可以的。好，那今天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大家也可以在评论区分享一下自己心中性价比最高的进口镜头是什么，欢迎大家留言讨论，祝大家都能拍到好的照片。那今天视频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观看。